这个面包刚刚收到就被我闺女吃了两个啊，连她都爱吃，我感觉应该是好吃的，因为小孩子比较挑嘴嘛。今天早上没有做饭，她说妈妈这个我想吃，我说行，那你吃吧。你看它这种千层的，里边是添加了水牛乳的，日常咱们在线下小时候是不是都买过呀？而且这种小面包都挺贵的，一个都要卖到你五六块呢。今天咱们到时候给咱们发十个啊，打开就是浓浓的那种牛奶的味道，特别的香。嗯，吃起来牛奶味更浓郁，是那种微微甜，不是特别甜，很湿润，一点都不会干。嗯，这个味道好吃。我一直觉得连小孩都爱吃的东西，他肯定吃好吃的。小孩腿可不行，大人一点他都不对付，不好吃他一口他都不吃。那这种一小个一小个的，咱们平时吃起来也方便，配一杯牛奶，早餐就解决了。略微的有一点点嚼劲，特别的香，浓浓的面包的香味。这里面是真实添加了水牛乳的，姐妹们，所以说那个牛奶味更香浓。咱再拆一包看看喜不喜欢啊？它这种千层的，可以撕着吃的。啊，都是这种一层一层的，嗯。你表面上看不到，那你撕的时候它就会有层，都是这种的。平时咱们可以加点鸡蛋呀，是不是？加点生菜，做一个三明治这种的，你把它撕开了特别方便。连切都不用切了，这口感真的好湿润呢。你看它虽然这么薄，但是它还是能起层的，嗯，特别好吃。这一个个头也不小，你看咱们女生呢，吃一顿配一杯牛奶就饱了。早上起来给孩子来这么一个，是不是正好？这个真的是像云朵一样的蛋糕呀，平时咱们在线下买这个是不是可贵了，而且小时候经常吃这个品牌的东西，真的挺贵的，现在真的合适，姐妹们啊，哦，一块多钱一个，好吃。